哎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它竟然漏油哎！你看到吗 ？Hello， 各位车友们，你们好啊！哦，我买了这台哥伦布也将近1年了，然后大致上呢，它有缺点跟优点。这1年期间呢，我骑的大概没有很多，我大概骑了1800多公里而已。就平时只有骑上下班而已，那其他时间是没有太骑的，就是都放在家里面比较多。然后骑起来的感觉是还不错哦，还不错。它加速感是还蛮有感觉的。就上次我影片有拍到，它0到50啊，大概就几秒钟而已，然后0到100大概也要17、8秒这样，其实效果还蛮不错的，就加速也还不错，有那个爆发力。那再来呢，我们来讲一下它的优点好了。就这台车，它整体外观啊，其实我不知道每个人的喜好都不一样啊。它整体外观是我蛮喜欢的这一个形状哦，这个型哦，有点复古，然后带点反韦氏牌的感觉。其实很多人就是说这台是很韦氏牌的韦氏牌。对啊，其实蛮像的，因为它就有些型是真的很韦氏牌。哦，其实还不错看。哦，我大概骑了1年。哦，其实它的优点呢，前后灯，不管方向灯、刹车灯、大灯，它都采用 LED 的。哦，采用 LED 灯。哦，全采用 LED 灯，有没有？哦 ，LED。然后呢，它的方向灯也是 LED 的哦。哦，方向灯也是 LED 的哦。前面后面都采用 LED 灯，是还不错哦。再来呢，就是它后避震是双悬吊哦，后避震双悬吊，其实现在有些机车是单悬吊而已，就是单避震，还有差啦，就是双悬吊它比较稳。但有些车友在聊，这段时间我听到有些车友在聊说，它避震有点软。这个我就不清楚，因为我没有在跑山路，只是单纯的上下班通勤这样而已。然后就前几日啊，这个侧柱的这一块，就不知道为什么喷了，莫名其妙喷了，就自己掉了，然后再去机车行请他们帮我们调一个，结果这一块应该是没什么钱的，但机车行还是要跟我收50块的费用，那没什么。就感觉到是都还不错的哦，然后再就是它的优点呢，就是蛮好操控的啦，就不知道怎么讲哎，它优点蛮，那我觉得是还好呢，优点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。再来，我们聊一聊它的缺点呢。缺点就是，其实它这一台已经今年已经涨到10万块了吼。那已经10万块的价格的车子，竟然没有 ABS 是 CBS， 哦，就是差在这边。缺点就有这一些，然后缺点还有这个非常不好用的加油，它是要这样。然后要这样手插钥匙插进去，这样旋开。然后加油的人呢，因为里面还有一只哦，还有一只杆子，
它会挡住加油枪。然后其实，在加油的加油员他们说这一台其实很不好加，很容易满出来，因为看不到里面到底是怎么样的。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缺点。加油的这个缺点。然后再就是啊，这个前置物柜，其实，怎么讲，蛮不实用的啦，就真的不太实用。然后第一个，它这个就很疗效，就是很简陋的那种感觉。你看，这样压一压，就感觉快断了。至少这个也应该要做好一点的支撑感。怎么做一个塑胶的？就是这样，有没有？一台近10万块的感觉上，就这个真的很烂的感觉。然后再就是这个地方呢，有一些车友他没有像我这么密合，有一些还是一样不是很完整的。然后就是还是要请 Kinko 处理一下他们的品质啊。还有没骗你们，我大概骑了1800多公里。放东西超不方便的，前脚踏盘这边就是放东西超不方便的。你看，黑屏啊！再来呢，其实它的后置物箱呢，其实不大，蛮小一个的，小一个。它车体那么大一个，结果它的置物箱是这么小一个，蛮小的。全罩的放不下，半罩的还 OK， 放一顶刚刚好，放2顶没办法盖，就要用硬压的方式，也不太实用就对了。就放一些简单的雨具这样而已，其他如果你要放2颗安全帽，我觉得就很难了。再来呢？它的我蛮在意的就是它的这个问题，就是刹车这个地方的问题。其实它有一个时常会有叽叽乖乖的声音，就骑到一半会叽叽叽叽叽的声音，就是它卡钳可能会有沙子还是什么东西跑进去，它会产生叽叽叽的声音。就你看，我才骑多久而已，它这个碟刹盘就已经磨成这个样子。有没有很严重的磨痕？才1800公里而已哦，不是18000，1800而已哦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后卡钳这个部分，其实也蛮严重的啦，你看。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它竟然漏油你看到吗？竟然漏油我自己都没注意到是刚才在拍影片的时候才看到，竟然又有漏油太夸张了。等一下先去机车厂看一下为什么它漏油。才骑1800就漏油，会不会太夸了？我感觉上还是从那个什么，不知道等一下骑去问一下好了。我再顺便去那边拍影片给大家看，就是看车行怎么说，为什么会漏油。哎呀，该不会是买到机王了吧？大概就这一些啦，其实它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整体起来啊，就还不错骑，真的是还不错骑。第一个加速有感觉，第二个它蛮稳定的，蛮好操控的。然后再来就是在双人的时候啊，其实它还蛮有力量的啦，就是它。据网络上面查的话，它是13.2匹马力的，那还不错的马力。那我们去机车厂看一看，那看机车厂怎么说为什么它会漏油呢？那我们走吧，不然买了一台
还没还不到1年，它就已经漏油了，会不会太夸张？哦，我看还是 Kymco 的机车，然后都要加强它的品质保管了，哦。好啊好啊好啊。那个佢也什么佢安尼吼？嘿。先帮你上成一口，上公司瓜，互伊干掉。我是讲奇怪，才徛无偌久尔。伊迄是倒位咧漏油哈？敢有可能是迄种诶，后壁咧皮鳞遐是安怎？一般来讲袂机会足少诶啦。嘿。有咧清看就清起啊咯。安尼清清，你这个试看卖。系啊，好，谢谢谢谢。奇怪，其实迄内底油封伊较大。对，伊种阿所味诶。